好好的爱你。你洗一洗，下回用那个鸡蛋炒面酱炒一炒是，应该也好吃，你觉得呢？嗯，我觉得也是。我看你的小奶瓜一定是要回来逃，小小年纪说下无敌神明超能力，双手并用变成气功，实在好神奇。行了，我问你，我看你的小奶瓜一定是要回来逃，小小年纪说下无敌神明超能力，双手就是这口狗屎给堵住了吗？别的东西没有了，他的狗屎威力够大的呀。3, 2, 1 Come on， 好像谈恋爱，在夏天天天谈恋爱，到冬天就能躲在他的怀。你要不恋爱，那个人只还谢谢殷勤。不过屎尿多还记得哈基抢了肉骨头的情景，所以这爱会消失的。想象中的养狗，狗窝、狗盆、剩饭、剩菜，我他妈心态崩了呀！实际上的养狗，大盆水、大盆狗粮、元气蛋、罐头、营养膏、兔耳朵、冻干鹌鹑、奶糖、羊奶粉、宠物保健品、衣服，最后还要给狗子一个完整的童年。大拖鞋、棒球棍、大菜刀、大出不去。我去，这怎么进来的呀？我也不知道呀。我不是，啊，出来了。主要都是你干的。我也尿了。你还生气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你就是烂，谁都无法替代。的最爱只在你身上存在，只有你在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来上茶艺课了。Let's get it。官方的回答了他的废话，怕他嘴巴只会把路指为马。官方的回答了他的废话，闭上盔甲就没有办法跪下。This time I'm in the 闷在家 I'm 铲屎官 I'm 养两哈 I'm 扫地忙 I'm 吃土啦 I'm 炖狗啦。哇哦！和屎尿多对狗宝宝的区别哦， 这是哥哥，调皮捣蛋的，小小年纪就被拆家了，你又拿他没办法。这是妹妹，长得跟哥哥一样，古灵精怪的。他们遇上 Haki 和屎尿多，Haki 一直都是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的态度，远离狗宝宝。当 Haki 被迫跟小狗狗相处，他就会变得手足无措，最后只能用笑容来掩饰自己的慌张。屎尿多是正经不过三秒钟，可怜的妹妹被屎尿多压着爆头，感觉妹妹越反抗，屎尿多就越兴奋。天哪，好惨！这个真是纯爷们，敢跟屎尿多叫嚣。他们大战了300个回合，屎尿多以他压倒性的体重和不要脸的精神走到了最后。哥哥只能躲到沙发底下才逃脱一劫。我闻到一股奇怪的味道。啊！一定是幻觉。我再看一次。哈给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小狗还等着我去喂奶，必须得出去。十几个钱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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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就你能叫唤呐？哎，等会儿我马上给你弄吃的啊！加两勺过期的奶粉，你给它搅拌均匀。那饭来了。你这傻狗，饭在后边呢。哎，终于吃上了。小狗吃完，让大狗舔舔盘子。接下来就是打扫战场了。
2000 years later. 终于打扫干净了 ，Haki， 你今天这么乖，我带你去爬山吧，还给你摆姿势拍照哦，拍照哦。咚咚哧咚哧咚哧咚咚咚，你好，走开 ，OK， 咚哧咚哧咚哧咚咚咚哧咚。那个爪子好轻，小烧，就这，可以试一试。面对疾风吧！和朋友在一起，是心跳吗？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问号？嘿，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。对你莫名的心跳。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问号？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问号？为什么今天在乱看漫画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天天在乱看吗？暂停一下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礼物走来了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脚踏祥云进来了。来吧。想杀我，你可以试一试。面对疾风吧！